皇冠 VVT 轮异响，我们维修的话有2种方案。最好的方案就是把发动机卸下来，然后我们换上原装的4个 VVT 轮的新的，再换上一个正时的链条修理包。这种情况的话，它会比较耐用。但是如果我们拆下来的时候，我们还是换拆车件的话，那就没有必要，因为换上拆车件之后，我们有可能用一段时间，那几个人都没有你原车那一个好。像这种我们一套操作下来的话，费用大概5000块钱左右。如果我们把发动机拆下来，我们还选择更换拆车件的话，后果跟这个一样，这个是前年刚换的，现在另一个又响了。另一种方案呢，就是现在我们更换的这一个，直接找到异响的 VVT 轮，你要把它更换，不用拆正时盖，不用拆进气机管，直接在上面这里更换。这一套操作来带工时费的话，大概1000多块钱左右。在修理厂角度来看的话，我们最好是更换整套，这样就可以避免很多不必要的麻烦。为了给车主节约一点钱的话，我们这样子操作其实有很大的风险。如果出现异响，我们不换的话，会有什么后果呢？有可能这个 VVT 轮会断裂，还有链板和凸轮斗瓦盖都有可能会震裂，这样的话就会导致更大的损失。你们觉得哪一种更换方法比较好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，关注我，主页有更多的汽车故障案例。